全民制作人，大家好，我是李长庚。我在自我介绍的时候唱了一段羞羞的 rap， 然后现在再唱一个没有那么羞羞的 rap 啊，我有点唱不出来。不行，我能上来就已经不错了啊！我真的超爱你们，街头票，我唱不出来话。街头票，真的不行了，超爱你们。街头票，我是李长庚。爱奇艺，悦享品质。